大家好，我是秦姐。今天分享的穴位是太渊穴。如果你咳喘胸闷、气喘乏力、爬楼上气不接下气，我们就来按揉这个穴位，可以帮助我们增强肺气。每天按揉5到10分钟，坚持一段时间后，就会发现爬楼梯也没有那么累了。左右手交替进行。点个爱心，加个关注吧。